大。要点了呢。葡萄饼，你个地方，农馆，感觉好像没什么客人。刚才好多 kids 搞的。牛排。火锅有那么多家、啊、天哪，火锅还有两家哎、欸，牛排生意怎么好？你要吃吗？牛排80。算还好了，你牛排这样做就不错了啊。做牛排而已啊，鸡蛋生意不好、啊。
那那烤肉会就一家会不会太晚生了？现在生手摇冰。啊，这边啊。我吃牛奶啊。牛奶啊。对，很绵绵。很好，我吃，我吃。你买的牛奶啊？啊。如果你买的牛奶，可以多少蛋白质？牛奶。那我没有喝的。他好像做咖啡。你吃得啦，我们等啊，跟他坐车啊。伊有那个，他买点单啊。老板娘有几种口味？三种：百香果、绿豆、牛奶。对啊，对。我不喝你喝这个。我要百香果。